轩轩这鼾声怎么还带咳痰啊？要不要带他去医院啊？你俩下午是不是吃甜品去了？是啊，怎么了？我就说嘛，这种呼噜声一般就是白天糖吃多了，问题不大的。神医竟在我身边。谁在宿舍养牛了？妹妹打呼呢。那他怎么还牛叫上了？他有事没事呀？这种牛叫式呼噜没问题的，一般就是白天太累了。哦，我们今天早上体测了啊，这就对上了吧？福贵，放屁低声些，难道光彩吗？哎呀，不是，那是轩轩在打鼾啊，这要不要叫醒他？陈震是鼾声很正常，你就当 ASMR 听吧。这怎么还换了个类型啊？定钻石也正常。走，上哪儿？这回可以送他去医院了。哦。